那个啪啪的那个超人的声音就那是。哎，好快呀、啊！行行行，视频吗？嗯。给你用黑眼完成的肤板，看看。我不是弄这个吗？这个效果特别好。不是，我问题是我不把那个弄完，你看不发图片呀？哦。这个不疼吗？不疼，灼热的感觉。没有，下次下下次再弄。这个效果肯定肯定。下次给你纹个身。看我的笑。啊？给你纹上纹个龙啊？一会。嗯。我找个人给你纹呗，纹完再给你打，我不纹，纹完再给你打。我说过最干啥了，开玩笑。完了之后找个人给你打，纹完打完发现还有个印，龙印。三天纹身，那个廊坊纹身展。纹身纹全纹上，然后不穿衣服那个。这个能量一光斑变大，能量也就非常小。这么小。如果有个客户非得找我，让给他找那个纹身的针扎的仪器。谁呀、啊？那个呀？嗯。纹身机啊。嗯，就是针，都是那种针。啊，那个呀，那个我可以帮你问一下。好了吧？郭总都让我回。嗯。